有老师都看不出我的心事，渴望有人关心我自己，幸好我能碰到你。其实我呀已经换了牙齿，再穿不下去年那条裙子。我看着镜子，我有点好奇，我和你长大以后那个样子。友情再继续亲，我相信铺满以后充满快乐的记忆。勇气再继续来源就是你每一块分享的巧克力。还是喜欢小吃，还是喜欢游戏，世界很多美妙的事，我好开心可以碰到你。